主料圆白菜一颗，辅料干辣椒四个，蒜末、白糖、醋、盐、鸡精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。圆白菜清洗干净，用刀切成菱形片，炒锅放底油烧五成热，下蒜末干辣椒快速煸炒出香味，接着放醋，放白糖，放一小勺盐，快速煸炒至菜变软，马上关火，最后放点鸡精翻拌均匀，出锅享用这酸酸甜甜微辣清爽的夏日小菜。烹饪技巧，炒制的过程中速度一定要快，要把调料提前备好，炒至菜变软，马上关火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